So I heard you found somebody else. And at first I thought it was a lie. Hey, 一些激动曾经能够记忆对方尊重，可是到了如今彼此剩下无奈绝情心痛。还记得晚自习每次下课送你回舍是我目送，如今到了最后怪自己对你发起了心动。我想要告诉亲爱的你，别再说你还喜欢我，我见过当初你喜欢我的模样，感觉有结果。我们现在对彼此贪有余孽还难以割舍，可我不知道感觉你喜欢的那种获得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在每一个东西上面都有一个日子，秋刀鱼会过期，肉酱也会过期，连保鲜纸都会过期。我开始怀疑，在这个世界上还有什么东西是会过期？马斯洛，马斯洛健康了吗？我想你是颗蓝色画笔点亮我的天空，我把你当情人感当做爱情，可我想不通你的出现像掠起太平洋的那一刹台风。你说你不会离开我，但你的行为还是不放松。可有多少次我也想要放过我们之间彼此，我们分别的话我会种朵花叫做栀子，就连牛郎和织女的异地恋也曾经是死。我对你来说不是生活中多了颗粒子。所以每次理解你的过程被我搞砸，我有许多证明真心话不知道怎么表达。等我攒够对你的失望，就别去偷奸耍滑，想好了下一段旅程该怎么走那就出发。还记得当初你总说我不是你的唯一选择。